今天是礼拜五，我们刚考完最后一门期末考，我们现在准备在寝室里面拍大片。这是我们今天的主人公，现在正在制作定格动画，把那个饼干口打开。OK， 还要再点吗？还要点。OK。这个笑脸马上要淹进去。拜。我们现在要去东学楼，一个两个相机，那个在哪？那要去实验室，把上学期还没有拍的作品拍完。春天快来了，树叶都长出来了。走了十分钟。终于到东学楼了，这是我今天原本的早餐，早上本来要吃这个，后来有人怂恿我吃早午餐，然后我的早午餐居然吃了麻辣拌。现在要来还设备，要有上面的东西。你两个组应该签个反。不光是工作。啊，就说我们摄像机默认调节这个焦距，算什么平均值的，对吧？哎，我们是用我们肉眼的观察的，是以。我们现在在拍校园短剧。树枝长到了，那我们移过来吧。这样子，好。我今天来补测800，结果排了这么多人。现在要穿那个黄色背心跑，然后现在要先去热身。看到来女生穿红背心儿，正道准备。大家去做美甲，然后我朋友已经到了，买两杯可可上去。做完指甲，大家去听音乐会。陕西大剧院，
香蕉。好多飞机啊，那边还有一台。是因为礼拜五吗？这么多航班。我们刚刚拍了很多合影，现在要进去听音乐会了。我们两个其实就都是很无话可说的人。对呀、啊，我们平时在一起也都很少讲话。我们两个人每天沉默着，真的，我们真的很沉默。但是一有话题，我们就会讲很多。哎，昨天晚上一有话题，从8-9点说到了11点，我们家一有话题就疯狂讲。那我们平常都不讲话的，很安静的，像是一个哑巴。哎，我们现在进来了，拍一下这边的环境。OK， 这是我第一次来西安音乐厅，也是我第一次在西安看音乐会。这也是我第一次来西安音乐厅，也是我第一次在西安看音乐会。其实他很多第一次也是我的第一次，我都觉得我比他更像西安人，我比他更去过更多西安的地方。我失去了旅游和探索的欲望。真的。谢谢。看看座位，给您提醒一下，演出期间请勿拍照、摄像以及录音，手机麻烦调整到静音模式。十一排在这边，您的座位在偏中间的位置，座位号已被正上方。好，谢谢。您是12号，我们几号？6号跟8号。6、8。我们选的。这个音乐厅总共有3层楼。然后我们就在第二层，20分钟就要开始了。欢迎您莅临西安音乐厅，在演出开始之前，请允许我们提醒您，刚才刚刚结束的呢，是我由我们爱乐卫青云团自己改编的《天空之城》的。这场真的超好听，从我看完这场，直接把我小时候的回忆全部都涌现出来。以前我是那个学校的乐队，然后。以前我们儿童乐队就很爱表演那个宫崎骏里面的曲，尤其是那个《天空之城》跟《哀上的波妞》，是我最喜欢的两首曲。《哀上的波妞》，它前奏一出来，我的 DNA 都动起来了，超好听，超好听。然后他今天安可曲子是那个菊次郎的《夏天》，我后面的人都喊什么霍尔的《移动城堡》啊什么的。都没有听到，虽然超大声的。台上的大象不也是？我不会饿啊。我也不会。幸好我们刚刚有吃盐酥鸡，看起来很好看的。对啊，晚上。前往地铁。我们刚好要来芙蓉园的地铁站，然后就经过这里。晚上点灯看起来超漂亮的。